他是马云自己都不知道的亲侄子，人生理想就是躺着赚钱。马云叔叔说的，他说你一定要找一个你能够躺着睡觉啊也能够挣钱的那种。他是人美心善的人民教师，奇葩年年有，今年特别多。今年来相亲的小伙儿条件还是不错的，这大奔驰标都快闪着光。小伙儿是干销售的，平时还坚持指挥家，这讲个话小手就没停过。小伙儿一个月少说能挣个18000的，碰到冤大头了那挣的钱就没数了。小伙儿平时都是租房住，但是他不但不花钱还能从里边捞点分租然后再领租，相当说能够都拼点房租自己不用租房租。还真是个小机灵鬼，小伙儿虽然一个月能挣不少，但也想着有朝一日能成大老板。我觉得人呢不可能一辈子打工，始终还是要创业，要创立自己的品牌。除了这个，小伙儿还是个音乐才子，没事的时候还会自己写歌。马云叔叔说的，他说你一定要找一个你能够躺着睡觉啊也能够挣钱的那种。他的想法是自己写几首谁都愿意听的歌，到时候有人下载了那可不就是躺着赚钱了吗？接下来就感受一下小伙儿那满的都要溢出来的才华。美丽的姑娘你模仿等着我来娶你做婆娘。行了可以了，我觉得你这要是都能躺着挣钱的话那我也行。小伙儿还是一个很深情的人，之前暗恋了一个女生7-8年，期间也假装开玩笑似的跟他表白过，但是都被拒绝了。小伙儿刚开始还觉得人家是害羞，等到人家订婚了他才反应过来可能人家不喜欢他。人才啊，小伙儿找对象的要求也很简单，两个词就能概括，基本上的是洁身自好守身如玉。他对职业还有点小要求，最好是销售、老师和护士。红娘根据他的要求找上了一个仙气十足的小姐姐。不行，这桩婚事我不同意，老妹儿平时的爱好就是旅游，没事了就会拍拍照。老妹儿不仅人美心还善，自己也养了一只小猫。老妹儿大学的时候家里管的严，也没谈一场甜甜的恋爱。毕业以后家里又开始催她结婚，老妹儿又不能生抢，就跑来参加相亲节目了，条件都了解清楚了，接下来两人就要见面唠唠了。都说她转过身来看，我觉得她好美好漂亮。仙女姐姐碰上马云的亲侄子，一个回眸就直接给她拿捏了，这就是传说中的爱情吗？小伙26了还没尝过爱情的苦，他找对象对职业还有要求，最好是人民教师。红娘根据他的要求找来了一个老妹儿，还搞了一手小神秘，两人谁也不知道对方长啥样。因为小伙没事的时候还会自己写歌，红娘就想让他表现一下。如果一会儿呢你觉得这歌声好听想跟他见面，你就转身。这玩的还听话，小伙也是自信满满，张嘴就唱。迎面走来一位姑娘，长长的头发黑又亮，大大的眼睛很漂亮。小手也没闲着，一直在那倒腾。有点憨憨的感觉，感觉很可爱。你管这叫可爱吗？那我唱我也行啊。小伙唱完了，老妹也没转身，小伙就问他想咋的。你可以再即兴唱两句吗？这次还没听够啊，小伙的才华那满的都要溢出来了。来个 freestyle 那肯定是一点问题没有。今天星期一外面没下雨，在天街遇见我和你。这唱个歌三人都笑了，搞笑的效果是达到了。老妹也没想到他这歌唱的还有下降空间。我也觉得他俩个歌本来都很搞笑了，没想到他即兴唱出来的更搞笑。小伙还在那解释呢，老妹就直接回头了。都说他转过身来看，我觉得她好美好漂亮。小伙是高兴的不行，但老妹就不这么想了。而且感觉跟我风格都不搭配，如果走到一起的话。但是小伙确实给老妹逗笑了，老妹决定给她一个机会。小伙迫不及待地问自己唱的咋样。觉得很幽默妥妥的高情商。两人随便找了个地方就准备坐下唠唠。因为老妹自己养了猫，她就问小伙喜不喜欢小动物。养了一条狗养大了，然后我来了啊，把他买到外国了那这块就没啥问题了。当小伙知道老妹是人民教师以后，那就更激动了。因为他觉得老师都是文文静静，自己又很活泼，那俩人就是完美互补。在小伙的甜言蜜语之下，老妹也觉得两人可以深入聊聊。老妹就问小伙对未来有啥规划。肯定还是要创业建立自己品牌啊。除了这个，小伙还不想放下自己的音乐事业，小伙是想做一个大网红挣大钱。老妹觉得他就是在想屁吃，现在这些创业其实有点来不及了。
接下来就看小伙咋解释了。我说他不喜欢我，我不喜欢他，你们还能拍摄到现在吗？自信小伙碰上妻子老妹儿，小伙刚见面连孩子叫啥都想好了，老妹儿人都要吓没了。小伙一心想当大网红开大公司，老妹儿听过他唱的歌，觉得他这事儿一点也不靠谱。再一个他现在想创业也有点晚了，但是小伙不这么想。不晚了，别人马云叔叔啊他们创业都很晚的，都是30岁过后。老妹儿担心的主要是创业失败以后会有风险，她还是想要稳定点的生活。小伙也赶紧解释了一波，他是保守的创业，他不用投很多资，所以说他没什么亏损。小伙的意思是他这投资风险小，也不用投很多钱，他自己也不会把工作辞了，完全把这东西当成副业。老妹儿听了这个也终于满意了。解释完了这个，小伙又坐下跟老妹儿唠了很多，老妹儿是一句话都插不进去。为了哄老妹儿开心，小伙不停地给她夹菜。吃完了这顿饭，小伙就想原地结婚了。我觉得他可能是我一生那要找的人。老妹儿觉得两人那完全是两个世界的人，但是老妹儿还是决定再给他一次机会，就带他来到了宠物咖啡馆。老妹儿家养了猫，她想看看小伙喜不喜欢猫。他会是照顾他，带他看病，你愿不愿意？啊，愿意。只要你喜欢了，我肯定都愿意。老妹儿睡觉还得搂着猫，干不干活猫我一起睡觉啊。小时候应该睡过的嘛。老妹儿又问小伙儿，以后养猫了准备给它起啥名？根据那个猫的特点啊，比如说那个猫它是别的，可能我该取的名字就是叫别猫。言简意赅，还得是你。为了看看小伙是不是真的喜欢猫，老妹儿给他拿了个逗猫棒，想让他去跟猫玩会儿。小伙儿费了半天劲，小猫动都不动，老妹儿也直接给他看穿了。不是特别喜欢猫，他都是为了迎合我的感觉。小伙的解释是他跟老妹还不熟，等在一起以后他就会放飞自我了，接着就要到最后表白的时候了。小伙还是自信满满，我说他不喜欢我，我不喜欢他，你们还能拍摄到现在吗？表白之前，小伙还来到了礼品店，想要给老妹一个小惊喜，最后挑了一个机器猫。送完了礼物，小伙还想表演个小节目，那就是唱一首他自己写的歌。看着窗外，我不想起床。小伙唱的倒是挺爽，老妹儿尴尬的都要用脚趾抠出31层了。最后的结果那也是不出意外的相亲失败了。老妹儿想找一个能跟自己玩玩闹闹的，小伙恰好是一个沉稳的打工人，所以没在一起也在情理之中。最后还是希望两人都能找到适合自己的对象吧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也喜欢这样的搞笑相亲，点个关注，咱们下期继续。